家知道吗？阿贝只要抓头，就表示他不知道。结果呢，现场就有人去调出说，阿贝以前自己曾经讲过，抓头是表示他讨他莫类修，不是不知道。我们在这里也没有在跟你论颜色，我们在讲是非对错。对，我们林俊宏也没有都跟专业啊。我们当然了，你要讲我没有都跟专业，但是我们有判断是非价值的尝试。没错，以任笑亮，醒醒啊！朱立伦不会替你进去蹲呢，你进去监所被挖肛门检查有没有藏毒的时候，你以为是借朱立伦的屁股进来检查吗？林俊宏要怎么翻？Handsome，great， 壮是华丽 ，handsome，grand， 力。有人问说，那林涛的涛怎么翻？涛那个英文我不会讲，不是 show girl。Show bird， 我跟你讲，高雄后届最佳代言人就是昆凌阿公，真的。他要叫周杰伦跟昆凌阿公合体呀，爱别说高雄 No.1。